这款软件让我的下载速度直接提升了100倍。AB Download Manager 一款高颜值、开源免费的多线程下载器，支持256线程高速下载，速度比收费的 IDM 还要快。安装插件后，它就能自动接管浏览器的下载任务，操作更方便。Windows、Mac、Linux 电脑都能用，甚至安卓手机也能用。自己找不到软件的，可以在优软会下载工具，这里除了软件安装包，还提供了浏览器插件和详细的安装教程。